大家好，我是东南青。S12季前赛的时候，一件叫影焰的装备加入了测试服。这件装备拥有80点法术强度和250点生命值。对于这件装备，我并没有过多的关注，因为这件装备很直白，是给阿卡丽、死哥这类具备斩杀能力的法师准备的。直到这件装备上线正式服，我才惊奇地发现，这件装备的属性被调整到了100点法术强度和200点生命值。因为这就意味着，不算大帽的话，这游戏里出现了除那10只牙之外的第2件可以单键进化卡莎 W 的装备。那10只牙很垃圾，这点是无需质疑的，就连天使都开始第1件出智慧默认，而不是那10只牙，可见那10只牙的特效有多垃圾。裸出的话，攻击特效只有35点魔法伤害，哪怕第2件出，也就勉勉强强追上智慧默认的伤害。曾经出现过的海妖智慧默认，那时卡莎就面临着这样的问题。那10只牙除了进化 W 之外，对 DPS 的提升极其有限，故而这套出装很快就消失了。而影焰不同，影焰完美契合卡莎的被动斩杀效果。卡莎的被动分2部分，第一部分是电浆的攻击特效，层数越高伤害越高。第2部分是电浆的爆炸效果，取决于敌人的已损失生命值，两者都完美契合影焰。而之所以我一直没有尝试把影焰融入卡莎的出装，则是因为影焰一直存在着 bug， 导致其达不到实际的法穿效果，这点很多博主都证明过了。而就在 12.12 历经半个赛季，影焰的 bug 终于得到修复，是时候开始尝试这件装备在卡莎身上的运用了。首先，影焰能解决那10只牙的第一个问题，那就是那10只牙的特效本身太羸弱，尤其是身上只有1件法强装时，这件装备的收益低到令人发指。而影焰的特效很适合卡莎，对卡莎斩杀能力的提升也很明显，但是作为1件法强装，它和那10只牙一样，都面临着第2个问题，那就是它跟卡莎前2件 AD 装备缺乏互动。换言之，假如你第1件出的是海妖，那么海妖的真实伤害是受额外攻击力加成的，你的影焰对于海妖的增幅是0。那么如何让影焰真正融入卡莎的出装呢？在 12.7 版本前后，有一套很有意思的出装走入了普通玩家的视野，并且引发了广泛的争论，那就是法穿鞋阿克上核心装备是狂风之力、蓝切和法穿鞋。这套出装的思路是利用法穿鞋增幅狂风之力和蓝切的魔法伤害，进一步增加阿克上的斩杀伤害。不管你是否被这套出装坑过，不可否认的是，有绝活哥拿这套出装在韩服高分段拿下过不错的战绩，证明了用法穿来增幅现在 AD 装备中的大量 AP 伤害是可行的。那么这就意味着 AD 装备可以从 AP 装备中受到增益，那么卡莎2件 AD 装加1件 AP 装的出装思路是可行的。而更别说影焰简直完美契合狂风之力的斩杀效果。我最开始尝试的就是直接照搬法穿鞋阿克上的出装，既然2者都是打爆发伤害的 ADC， 甚至设计师都是同一个，那么阿克上的出装套用到卡莎身上应该是可行的。但是结果并不理想，原因有很多，最关键的问题是蓝切的暴风大剑太贵太卡，而不同于阿克上，卡莎很需要这把暴风大剑来进化敌人，很多时候只能硬憋。另外，不同于阿克上极低的攻速收益，卡莎的攻速收益是正常的，而且卡莎还有进化翼这么一个主线任务，这就使攻速鞋的35点攻击速度显得相当重要。到此为止，我们只需要替换掉蓝切就可以了。我们需要另外1件打魔法伤害的 AD 装备，如果这件装备能让我们进化翼就更好了。这件装备是存在的，而且只有这1件，那就是智慧默认。第2件做出智慧默认的时候，智慧默认的特效伤害估计都超过其自身的40点攻击力了。说这件装备打的魔法伤害比物理伤害多，一点都不过分。其次，其高额的40点攻击速度配合攻速鞋，我们刚好进化1。在我们第3件做出影焰之后，完成3进化，进可影焰加狂风之力突进斩杀，退可用 W 来 poke， 用智慧默认打持续输出。由于我们此时被动20%已损失生命值的魔法伤害，配合20点法穿，无论是打坦克还是秒脆皮都可以胜任。第4件我们选择羊刀，
这个我相信没什么好说的。第5件，如果你要出保命装的话，金身复活甲甚至蓝盾都可以。但是如果你继续出输出装的话，我认为还是不出那10只牙，而是出破败。哪怕到了这个时候，你的那10只牙的攻击特效还是只有不到60点，而这个时候的破败收益会随着敌人的血量成长而水涨船高，更别说破败的100多点魔法伤害也能吃到法传收益。天赋的话，我们选择正常的从刃天赋，依次点出从刃、血之滋味、眼球收集器和宝藏猎人。如果你实在想点灵性猎手来减少狂风的 CD， 我觉得也是可以的，但是宝藏猎人太适合卡莎滚雪球的游戏思路了。换言之，与其减少1点狂风的 CD， 还不如拿钱买装备更快的进化来得好。副系我们只能选择气定神闲和传说血统。鞋子饼干在后期的 poke 当中蓝会不够用，技能加点我们正常主 Q 负1。首先这是我们最先进化的2个技能，其次主 W 的收益相当有限，进化之后的减 CD 是按照百分比减的，你能命中 CD 自然短，没打中 CD 的话 CD 就那么长，点不点都一样，点满了反而多了20蓝耗，得不偿失。那么我为什么把这套装备排在略弱于主流的强度等级呢？最大的原因在于这套出装不出锯齿短柄。现在锯齿短柄对于卡莎滚雪球的节奏是至关重要的，而我们不出的话，前期的斩杀线就会不够，有些出锯齿短柄能拿到的头我们就拿不到。至于狂风之力和海妖杀手的区别反倒是其次，由于海妖也被削了，光看数据的话，狂风的胜率甚至还略高一筹。打法的话，说实话跟正常卡莎没有太大区别，所以也有什么多说的必要。前期要对自己伤害有数，看到有人进展杀线了就果断上，尤其是利用好 W 闪，让对手没有反应的余地。在光里的才算英雄。到了中后期就尽量用 W 找机会，看到能秒的就果断上，同样是要对自己的伤害有个数。连招是 W 起手，飞过去接 Q 加2发普攻，然后狂风再接最后1发普攻触发被动完成斩杀。但是也不要执着于公式化的秒人，在团战中如果找不到飞后排的机会，就慢慢从前排开始打起。我们的混伤加百分比伤害同发育的坦克是扛不住的，我们一旦看到残血在狂风上去补伤害。喜欢的朋友欢迎点赞关注一键3连，后续分享更多有趣出装和玩法。